这个帆布包是纯手工制作的，那售价800元，第一批限量哈、哦，只有90个而已。对，它非常的漂亮，里面它也是完全，它整个一针一线都是由台南这个知名的帆布店手工制成，然后上面再有一个非常漂亮的，像 Tiffany 蓝色的一个台湾铁道小旅行的字样哈、哦，它更添它的一个素雅的气质。香港人非常喜欢背我们的帆布书包，非常可爱。好，谢谢翠芬。好，第二个我们来为大家介绍的是真皮票卡皮套哈、哦，那这也是纯手工制，然后上面呢，在它背面的地方呢，它是有那个也是有台湾铁道小旅行字样。它这个也是限量，第一批也只有90份，因为它都要一个一个去落印，一个一个去缝制，所以不容易。那其实售价也很平易近人，250元一个。好，那这个也是增添这个旅行的况味。好，谢谢，我们谢谢淑慧小姐为我们做的介绍。第三个我们要介绍就是刚才总经理有拿出来的旧站戳章印的 L 型资料夹。这是胡婉芳小姐我们手上拿的这个，我们一组两张哈，一组两份，那售价是100元，上面有完整的91站的戳章，而且这戳章呢，它是用一个非常、不同的颜色，不同于我们现在现场盖的颜色，去呈现出它这个图画的美感，很难得的就是，如果说大家觉得说自己去盖章很累，我们想到他们可能觉得很累的话，那我们直接就把这个商品买回家，他就不用那么辛苦了。好，我们谢谢婉芳小姐为我们做的介绍。啊，那接下来三位我们一起上来哈，再把可能让各位记者朋友把这个镜头扶起来，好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些商品它的素雅、它的高质感的一个画面。谢谢。